主播3600遍，今天带你变神枪手。有着老鹰一般的锐利双眼，他是靶场教练，驻守在全台少见的国家级实弹飞靶场。没摸过枪的菜鸟也能来真枪实弹出体验。你带起来哈，超级大声吗？会，很大声。真的？好，第一次第一次开枪你一定会尖叫哈。别看教练老神在在，其实学员开枪的那0.01秒，手势不对，动作不到位，通通逃不过他的法眼。好，身体要往前倾，才不会向后晃哦。好，再来一发。偏左哈。哦，偏左。对。Go。呀！呀！是我也不知道怎么达到的。对啊。你缴550，靶场提供10发子弹让你练，枪法惊人的教练还会传授你神准秘诀。棒！厉害厉害！教练是打了一口好枪，我怎么把我的经验、把我的想象加在你身上？我是靠这张嘴。但靶场上子弹不长眼，威武的教练最怕就是两光学员，一个不小心可是人命关天。他折起来，他就在这边看，砰！上面一个洞，刚好一个洞。一发子弹里有200多颗铅弹，这散弹枪的威力被打到，那可是会升天。当教练还得担起这靶场安全。Good！ 哦，打到了。Good！ 真枪实弹的快感，偶尔体验很过瘾，但震耳欲聋的枪声对教练来说是场梦魇。我去检查我的耳力哈，高坡接受不到了。想当靶场教练，你要有打靶教练的执照，要能跟学员耐心沟通，要熟悉枪支的操作跟保养，起薪3到4万。3600行靠教人开枪也能赚钱，靶场教练像圆梦师，让学员在枪林弹雨中满足各种刺激想象。